欢迎收看《寰宇全世界》，带您走进全世界。全球各地的观众朋友，大家好，大家平安，我是何荣。两岸大事国际焦点深度剖析，打开视野。透过 YouTube 收看朋友，请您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动动手开启小铃铛。也欢迎您告诉我们在哪个城市打卡收看。当然，欢迎大家多多的表达您的看法与观点。好，来欢迎今天三位来宾。首先是前大使、资深外交官谢文基大使。何荣好，各位朋友大家好。另外，文化大学新闻系教授庄伯仲老师，很高兴来到这里。还有美国共和党前亚太区主席方恩格 Ross。大家好。好，我们都知道，在这个礼拜呢，其实看到美国政府有一件大事啊，就是联邦政府的关门时间终于结束。这次长达43天啊，上一次关门呢是35天，不过这次呢当然更久，创下史上最长天数纪录。这段期间不但出现了航班大乱、经济停摆，民怨更是沸腾啊。像美联社跟 NORC 的民调也显示，最近美国民众对川普政府施政的满意度大幅下滑。现在最新的民意调查的满意度呢，剩下33%。而其中呢，造成美国民众强烈反弹的原因，有一个很重要，就是食品的价格实在太贵了，居高不下。经济学家就指出说，高关税是造成这些问题的原因之一。那么企业呢，明年就会把完整的成本要转嫁给消费者。目前这个涨势还没结束，物价连续飙涨的压力，当然也围绕在川普的关税议题啊。再度也看到，就说最近呢，川普又决定要先全面豁免包含牛肉、咖啡，总共有100种食品的高额关税。那另外一个呢，就是造成集体不满的原因啊，是失业率的问题。ADP 研究机构公布了最新资料显示，美国企业10月份平均每周裁员人数超过了1万人。密西根大学的调查更是指出，高达71%百分比的这个受访者预期在未来1年失业率还会上升。这也显示出美国现在就业前景陷到了这个寒冬。现在包括是公务部门，就公务员呢，跟一般的民间企业都陆续传出大幅裁员的消息。而在这个情况之下，这2天看到白宫突然宣布说，10月份的就业报告还有 CPI， 就是消费者物价指数将不会公布，而且可能是永远不公布，但有可能嘛哈。这个白宫理由是说呢，因为现在政府关门资料做不出来，但各界质疑的是，美国因为经济太惨了，所以不敢公布，是这样吗？2项重要的经济数据为什么会选择在这个时候盖牌呢？大使，我的推测就是因为出来的结果会不好，所以就不公布。所以以前数字也不好看过啊，对不对？这次可能是连续不好。所以我觉得就是说，这也令我想起来以前那个北洋军阀的故事，知道？北洋军阀他们曾经有一个大军阀去参观学校，看一群女生在打篮球，就看完以后大怒。为什么？他说把那个校长叫来说：“我给你的经费是不够是吧？怎么10个女生在抢一个篮球啊？以后1人发1个篮球。”那川普现在搞法就有点像北洋军阀，你们老是公布对我这个对我不利的数据所以我就把你给废了，你们以后不准公布数据。所以这种做法，这个美国没想到。不过你要知道，这些公布数据这很重要的，因为美国参加一些国际组织，你这个政府要有一些数据要提供的。对你比如说 IMF、World Bank， 甚至 WTO， 它都需要你这些数据的。那不过我觉得这个东西不是那么简单的，因为如果说你这些就是说政府的数据不提供的话，那有些私人数据会影响经济更严重对，你这个各种经济的平等那对于你的经济打击才严重了。各种经济平等，如果说这些民间公司的对各种的经济平等，他给你这个美国债务平等给你降的话。那这个对川普来讲，他就没有办法了。所以我认为就是说，他这个不公布我看这个报道说是永远不公布。我觉得这个川普目前可以这样子的做法，看起来只能等到明年底的那个期中选举了。因为现在压到明年期中选举前都不公布。对，因为事实上的话，美国国会不吭气美国是一个制衡的社会，那除非有人去美国的法院告。
就跟他这个上一次他这个就最近要在最高法院要判决的他有关他的这个关税案子，对，有人去告，那就由司法来解决。那所以目前为止的话，看起来他这个政府行政部门他不作为，你好像也没有什么办法。那美国现在政府为什么出这么问题？我想就是说，他们从来没有想到过总统会出现像川普这种总统，所以作为，所以变成美国的制度啊，防弊的地方的设计不够。对，所以他很多地方就变成。他也找到了，川普也找到了漏洞，我就不公布。你怎么办？因为我们现在讲的是两个非常重要的数据啊，这个数据也常常被联准会当作这个调降或调升利率的一个重要参考。一个是就业，一个就是物价指数哈。那所以盖牌就是经济就会变好吗？这不可能嘛，对不对？川普说经济的确是变好，你不相信他吗？你相信吗？不能说川普这次回来执政是完全就是经济方面完全没有成果，毕竟这么多不管是美商公司或外商公司有宣布好大的美国国内投资案子，这个也是会创造就业机会，对经济也是有好处，但是这个需要时间才会真的有实质的感觉或在数据会实质的反应。但是不能说他政治完全是失败了，所以他常常强调好的那一面，当然他不会强调负面的新闻啊。但是经济是的确是有负面新闻，只是政府不公布呢，像刚刚大使有提到，有很多私人机构还是会有公布数据啊，不管是大学或投资银行等等，这些数据早晚还是会。但是官方的数据都不公布的话，那是只是因为现在因为关门，可以说是一个理由。当然是可以，总统想说什么他就可以说什么。那会一直像大使预测的，到明年期中选举前，会因为影响选情而选择都不公布。我个人认为，今天或这几天、下个礼拜到年底发生任何经济或政治方面的事件，不会影响到明年的期中选举，因为时间太远了，而且不会有影响。因为明年还有很多事情会发生，我们可以相信川普会带来很多不同政治方面的正义，对不对？所以不管今天发生什么，明年会有很多事情会发生。所以他为了拉抬选情，他可以做任何事情。我不知道他明年会做什么，会说什么，但是我的意思是说，因为太多事情会发生，甚至我们不知道政府会不会在明年2月初再关闭了。不能排除，所以今天发生什么事情，到时候选民不会记得，他们会记得明年的上半年或下半年发生的事情。不过刚刚提到说有100项的这个商品啊，特别是跟食品相关的，全面就是豁免啊，那是不是他也意识到说，其实物价是有可能会飙涨，所以赶快先把它压下来啊。所以我们看最近几天啊，很多人在讨论的不是政府关门而已，他们是讨论复续的事件，比如说航班取消或者通膨，政府部门运作当然是影响到很多人的生活，但是不是影响到所有美国人的生活。政府部门但是这个交通问题、航班问题或者通膨的问题，所有的人都会受影响，所以我相信川普为什么宣布这个食品豁免，那很明显，他幕僚团队有跟他说，总统，这个的确是一个政治事件了，那我们真的要调整，那川普就做下决定了。OK， 好，所以这个经济数据，尤其是重要的2项经济数据啊，就业，就是跟就业有关的失业率，还有包括 CPI 啊，这个消费者物价指数这个部分呢，暂时不公布，而且有可能这个到明年期中选举前啊，因为大使预测说，搞不好因为选情的考量，都把它盖牌。可是现在呢，在这个盖牌的同时呢，亚洲最近这2天有一个新闻啊，跟台湾也有关啊，就是有外媒报道说，美国要求台湾投资美国的金额现在出来了哈，是介于韩国的3500亿美元跟日本的5500亿美元之间。
3500亿美元呢是什么样的概念哈？这个大家也算了一下，大概是台币10.6兆左右。可是台湾的经济规模比较起来的话，你根本比不上日本跟韩国。所以呢，像日本投资5500亿，占了他们整个 GDP 的比例是14%。南韩呢，这个3500亿占它的 GDP 比例呢是20%，五分之一左右。可是如果台湾同样假设是以3500亿，就以最低来讲的话，那就是占了台湾 GDP 啊，因为台湾 GDP 大概是8000亿美元左右哈，所以大概是43、46到73%，最低大概就是43到46。好，就被质疑说这个哇，现在台湾就被当成提款机哈。这个美国不是说台湾也是最坚强的这个朋友伙伴吗？怎么把台湾当成了提款机啊？但是看看日本，看看南韩，不也是如此吗？大使是这样吗？是没错啊。韩国现在外面传言说日本的5500亿的1000亿已经到位了。那到位的话，这个钱的基本上还是属于日本的钱。那就有点像是借款了啊。可是问题就变成拿去投资，获利的话90%给美国，10%给日本。也就是你这个钱你要拿到日本去投资，那日本今天就把1000亿就汇过去了。那这个钱没有问题，是你日本政府的钱，可是你要在美国就要在美国用，对，然后9%的获利是美国，1%是日本，现在目前是这个安排，对，那我就在想说，日本这1000亿美金他拿得回来吗？他可能也拿不回来，对，所以名义上是这个钱的所有人还是日本，可是这个钱你就要拿到美国去用。也就是说，你今天你有钱，对不对？你不能存在银行，你要拿到我这边来，而且给我用。对，所以现在去了1000亿啊。那你们这边讲的也很对，就变成就是说，台湾为什么要拿？我们就来讲的话，这种东西有的时候说，你的总额是这样一回事，可是人均的话，我们太高了，对不对？我们第一个，我们人口2300万，日本是1亿1000万。韩国是5000万，我们2倍多，2倍多的人，所以人均我们比日本跟韩国高很多啊，对不对？然后就 GDP 来讲的话，我们这个是我们的 GDP 的46%到73%，对，我们的 GDP 不过才8000亿，那日本跟韩国的 GDP 都远高于我们，日本是将近4兆多美金啊，对，所以在比例上我们是拿的比日本、韩国都多，对。人均也好，占 GDP 比例，而且是高好多倍，所以呢，那我觉得这个谈判的过程中，为什么我们这个政府没有跟美国解释说，你要我拿的话，对不对？第一个，你用一个 GDP 来做一个对比，对，我不能跟韩国、日本，因为我承受不起嘛。然后另外一个就人均来讲，你不能比日本、韩国高这么多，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如果是真的话。那这个谈判要好好检讨。所以这个是不是就是常常 Ross 在节目当中跟我们分享的在美国人的眼中，台湾很有钱，真的很有钱，所以台湾就是提款机，就这样吗？台湾是否提款机？我相信大使还比我熟，毕竟他以前驻美代表台湾，所以他应该知道美国不管是军国方面，美国智库学者，美国农产业。都把台湾当成提款机，大使应该比我熟。你说从以前到现在都是如此？也不是最近才开始，美国从早就认为台湾是很有钱的国家。而且最近几年台湾的经济数据都那么漂亮，对不对？经济成长率、出口金额等等，数字都非常非常漂亮。那当然，不管是美国、日本、欧洲，都认为。台湾是非常有钱 ，OK， 尤其川普认为台湾赚了美国很多钱，可是为什么川普没有想到的是，在这个赚钱的背后，其实是美国在这么长期以来，在全球他找代工或者说他的分工的这个制度所造成的结果呢？这个历史跟或过去跟将来未来，川普一点不在乎，他是看今天跟以后，他根本不在乎过去台湾是这么赚钱，因为他知道台湾今天手上很有钱，带给美国一部分。而且不只是台湾，其实包括像日本、南韩都是如此啊。就是向来被美国认为是盟友、朋友、伙伴的。只要是美国认为你赚我的钱，你就必须要付这么高的
这个投资金额？其实不是只是这样子，也有国家安全的考量。这个是以前比较少会人会讨论，但是不管是因为疫情或稀土中国限制稀土出口，那很多人，包含川普那个阁员也公开说，其实拜登政府的商务部长也有公开说很多次，美国以后不能依赖特定一个地方提供大部分的最新晶片、最新科技的、最先进科技的晶片。对，所以其实这个也是一个国家安全的问题。那美国在向台湾施压，半导体在部分的这个供应链要移到美国去了。但是还是有一个重点，那就是川普他依然不在乎日本、南韩、台湾过去是怎么赚钱。他是在意他自己的国家安全跟国家利益，还有是吗？还有未来了，对，他是看未来。好，所以他真的是希望很多制造是回到美国去了。对，所以庄老师，您觉得哈？因为现在就讲到说，我们都看到就是说，不管是3500亿也好，是5500亿美元也好，大家看到是那个庞大的天文数字哈，但是这种天价数字背后，其实要思考的更多的是不是应该在台湾这边的产业危机，包括说相关的对于一般广大台湾民众的影响哈，怎么看呢？因为大家也讲说，既然我们要付出那么多，那所以应该换得相对的安全保障，但是有换到吗？的确，不管是5500亿还是3500亿美元，都是天文数字，骇人天文。不过我特别去查核哈，那发觉恐怕要先打个问号，因为这个消息出自于11月12日的那个 Politico 这个新闻网站里面，那并不是出自于 New York Times 纽约时报或 Washington Post 华盛顿邮报的这些主流报道。那当然了，有几个可能啦，这个新闻只是一个捕风捉影。好，那第二个可能就是说美国官方释放出来的，因为新闻报道里面写的是一个匿名的人士，熟悉台北贸易的匿名人士所放的消息，也没有写说谁讲的。虽然有刊登的媒体，没有注明消息来源，所以有没有可能是美国官方故意放出来的一个消息？因为有可能把这个价码、筹码贴得很高，到时候跟我们台湾谈判的时候呢，再把它杀价、降价，让我们满足一下。好，那也有可能是台方放的消息，因为我们经过5轮谈判的，那状况怎么样不晓得。好，那会不会预先打预防针？好，那让大家知道说有苦日子要来了，到时候结果出来没有那么惨，大家觉得比较宽慰一点。不过刚刚主持人问到了，如果真的这样有什么好处？当然硬着头皮讲，第一个好处就是关税减免，那我们的产品进入美国市场自然而然有比较高的竞争力嘛。第二个呢，这个可以强化台美关系。刚刚 Rose 也提到。台湾长期以来被美国当成 ATM 提款机，好，但是也有人讲说抱美国大腿，但是平常心讲了，除了美国大腿可以抱，你不可能去抱俄罗斯的大腿，也不可能去抱印度或中国大陆的大腿嘛，哈，这也是地缘政治里面的无奈，也是未来有可能的新冷战或隐形的科技战争所做的不得不的抉择。当然了，也有风险，第一个是巨额投资带动了一个强大的风险，第二个有没有台湾因此而产业空洞化，让我们担忧。那再来就是这个过程都很黑箱谈判，并不是很透明。那特别补充一点，台积电要到美国设厂，我们都很舍不得，好像老爸舍不得嫁女儿一样。但话说来啊，台积电它有70%到80%是外资啊，当然所有权跟经营权是两回事。但是既然是外资为主的一个产业，我们还是要面对现实，不能一厢情愿，自己觉得心酸而已。所以从这个我们刚刚所讨论的内容来看哈，其实就是可以看到说，川普或者说美国的谈判逻辑其实很简单，就是一开始的拉高姿态啊。你看从32%一直到20%，现在又传出有可能呢到最后的15%，就是一点一点降，可是让你觉得说好像你有赚到，但是呢你最后赚到的就算是15%，可是你换到的是天文数字的投资，你还觉得自己是赚到的。但我们要问的是，台湾准备好了吗？马上回来。欢迎大家继续回到环宇全世界。好，我们说中美两强的竞争，未来 AI 尤其是科技方面啊，绝对是重中之重。所以全球都在疯 AI， 但是会不会疯过头了？因为这个 AI 是不是有泡沫化的危机？这几天的全球股市啊，上演了一场像 AI 的大逃杀。辉达市值半个月蒸发了1兆美元，另外像帕兰泰尔还有超微、美超微是全线崩跌。最致命的是45家云端 AI 半导体大厂平均本益比飙到23倍，但是他们的获利只成长了13%，显示股价的上升跟基本面呈现严重脱节的情况。
警讯还不止如此。韩国交易所罕见的对 SK 海力士发布了投资谨慎的提示。另外，新加坡金管局也警告 ，AI 的估值偏高，恐怕会引爆信贷危机。而这个大卖空主角叫 Michael Berry 呢，他居然是放空辉达，那放空刚才说的这个帕兰泰尔。那帕兰泰尔其实它是一家软体跟技术的服务商啊，整个市场的气氛突然变得很不一样啊，大家都在想说是到底是会获利，还是陷到了一个瓶颈，是不是 AI 开始有泡沫化的危险？好，那么这个讲到了 AI 泡沫化。大使，因为我们曾经在2008年啊，就08年那时候，.com 这个网络泡沫化的危机哈，大家感觉好像会不会是又来一次这样的一个泡沫化？您觉得怎么看？这有不同的说法哈，不过一般的认为就变成就是说，最近的这个美国的大的 AI 公司之间哈，彼此互相投资的例子很大，而且金额也很大。比如说像这个 NVIDIA 跟这个 Mega， 然后最大还有这个 OpenAI， 对，还有这个这几个大的厂里面，甲骨文也是，甲骨文 Oracle 他们彼此互相投资有时候都是3000亿、4000亿美金的这种大的投资，那所以就变成好像看起来并不是市场这个有新的资本进来，而是大公司之间相互的怎么样，互相的投资，那好像有这种制造这一种形象，好像这个这些公司都受到大额的投资，那就有人怀疑他是不是在进行这个股票的这种股价的操纵，那就变成就是说有一点点信心动摇，所以像 Oracle 本来它就是说它的股价在它宣布应该是 NVIDIA 对它投资了3000亿美金的时候它事实上它当天的股价就涨了30%。可是问题后来的几天就一直往下跌，一直往下跌。虽然它有拉起来，可是现在跌回到它在涨价的那个30%，它到回那个水准。那这里面最大的一个大家要怎么讲？大家要怀疑的就变成说，其实 AI 这个产业是不是这么好？就跟 .com 的产业一样是不是跟它当时这个.com 这个整个 bubble 破的之前？大家认为就是 .com business 好像这个市场远景好得不得了，那因为这个是一个新兴产业啦，我认为这是一个新兴产业。是，那你可以看到像黄仁勋这些产业的领军者，他们做出来的预测当然是很这个远景非常好那未来可以创造多少利润，市场有多大然后他们要多少投资多少，画一个饼嘛，画一个饼，因为它是高科技的。那也有不同的科学家在场，有不同的意见啦。他说是好，可是并不是想象的那么大。它的应用范围可能也不是在短暂的时间它可以创出这么大的获利，或者有这么大的市场空间。那这个就是说也有这个说法。不过我看最近有一个就是 Goldman Sachs 的一个报告他们认为这个现在的 AI 产业并没有 bubble。他说。为什么呢？他说他去研究了，他认为就是说由这个 Magnificent Seven，也就是 AI 产业里面领军的7个美国的公司，他去调查他们的这个内部的这个所谓的 cash flow 就是说它现金的周转，他发觉还是非常非常的充裕。然后呢，这些公司因为它有很大的现金流。所以他们在进行所谓的自己股票的回购，还有自己股票的这个股利的发送的时候，他说都非常非常的正常，没有任何有这个有 bubble 的迹象，也就是说这个泡沫的迹象。是，所以他们认为这个产业还是充满了活力。那当然就外界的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就是说大家比较诟病的就是说。这几个大公司之间相互的投资，相互的投资，而且金额非常的大。那对这一点有产生怀疑。那至于 AI 产业是不是如他们这些主要的这些黄仁勋或者几个这些领军人物，他们所描绘出来这么大的愿景可能要打个问号。有人在怀疑，可是看到美国的这个国家还有中国大陆几乎都是全力在投入这个 AI 产业，没错，认为是一个下一阶段
人类的产业的最主要的领军产业的情况下。而且就这个中美两强来讲的话，也是未来在竞争国力上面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关键呐。关键，这是一个关键产业。那中国大陆也是大量的资本投进去，所以你要光说美国人说这个产业说那么好，你会怀疑的话，跟你看中国大陆哈。好像在作为上跟美国也是一样，全力投入的一个产业。所以我们说，AI 如果是未来的趋势的话，当然现在大家一窝蜂的投资，还是必须要注意到风险啊，特别是债市最近有一些端倪啊。美国银行这个首席策略师啊，他就指出，他说 AI 巨头呢，在这一年啊，拼命的发债啊，包括刚刚我们点到的几个哈，像 Meta 啦、甲骨文啦，甚至是云端巨头等等，都在借钱。那问题来了，就是说呢，如果说 AI 这么赚钱的话，为什么大家还要疯狂的来借贷啊？尤其是他们提供了一个数据啊，甲骨文的债务股本比居然是高达500%。那市场也惊爆出呢，像是 Meta、Google 跟微软呢，都在延长设备折旧的年限。那透过这样的方式，希望能够达到美化财报跟获利数字的目标。所以股价高。获利又被垫高，那刚刚提到说，虽然有现金流，可是现金流到底真实的数字、真实的状况是如何？哈，大家才会因为这些种种的因素去考量到说，会不会有可能泡沫化呢？现在这还是一个问号，就是既然它是一个趋势，既然大家都要投资，可是为什么 AI 的泡沫现在大家讨论就是从债市端呢来看，有没有可能会引爆的危机？这部分庄老师是刚刚主持人讲到这个 Oracle 的债务股本高达500%，就相当于这个营运的债务是股东权益的整整5倍，听起来吓死人哈！一般企业应该早就垮了哈。那 AI 很花钱，我打个比方，就好比说在一个富丽堂皇的歌剧院里面上演音乐剧，那观众满坑满谷拍手叫好，就歌剧院老板抱怨说会赔钱，会倒闭。为什么这样呢？因为 AI 啊很花钱，第一个花在硬体设备方面。NVIDIA 的这个晶片啊，单体啊，我们讲到那个 H100，我刚一查，报价就3万美金起跳。新一代的这个 V200是5万美金起跳，而且单片晶片无法运作，你买一个最简单的 server 要8片，好，8片乘一个 server 要50万美金啊。那你买这些晶片硬体之后还不够，还有一个 data center 资料中心，好，给它储放，包含电力，还有巨量的一个冷却系统啊，像那个中国贵州那边就有3栋来当 data center， 主要是省电哈。那具有了一个冷却系统，还有网络流量，还有这个新建设施，所以这个东西很花钱。第三个呢，人才的研发、培育、挖角又要花钱。那这钱花下去之后呢，现在的 ChatGPT 一个月才给你收20美金嘛，然后 Pro 的 Professional 才收200美金。那纵使有钱赚，也是杯水车薪，而且还有个时间差，你可能1年后、2年后、3年后才入账。所以第一点。有这样的问题。第二个呢，债券到期，因为长久以来资讯科技产业习惯去借钱，因为属于低利时代。那你低利借贷，这个债券到期之后，就只好再借更高利息的高额债券回来抵，又花一笔钱。对。再来就是你有可能要发股利啦，或是要 buy back， 要买回库藏股等等，又要花钱。所以为什么财务报表不好看？就是这样。当然，主任刚刚问到了，这种搞法是不是压住成本，还是掩盖亏损？坦白讲。2个都有。我举例哈，一个 server 就是 GPU server， 它可能4-5万美金，折旧是3年，每年摊列成本是5万美元。你把它改成5年，每年摊列3万美元，1年就省了2万美元。财报就好看。对，就好看了。事实上呢，这个都无助于掩盖了这个整个产业的一个研破的状况。那刚刚大使也提到嘛，有没有可能 AI 走在人类需求之前？有可能，因为产业的发展已经走在人类需求之前。那如果未来没有进一步的这个需求达成，投资下去那些就血本无归。对，更可怕的是呢，这个美国方面也有学者呼吁啊，要暂停开发 Super AI， 因为它已经超越人类可以驾驭的范围。如果在缺乏全民共识跟足够伦理规范，可以安心使用之前，还要暂停研发，我想这都是对我们这个产业的一个严格考验。所以是不是有一个关键性的问题，就是说供需的问题啊？是说我做了这么多这个投资，这么大量的投资，但是未来的需求到底有多少？哈，这个你可以想象，如果是制造的人，他当然希望他要去创造那个需求量出来。那当然，这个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呢，最近在市场上面，大家也说压倒市场的最后一根稻草哈，就是 OpenAI 的执行长 Sam Altman 他就直接警告，他说 AI 革命需要政府补贴，否则是撑不下去的。这番话让大家听了，
就有点害怕说，这是不是代表着 AI 商业模式还没有办法自给自足啊？MIT 这个最新研究更指出，95%的这个全球 AI 企业的投资现在是零回报。哇，95%是非常高的。好，更可怕的一种叫做衔尾蛇资本模式啊。这个模式呢，其实就是晶片大厂投资云端公司，云端公司在保证采购晶片 ，AI 公司再回头买云端服务。啊，这个衔尾蛇啊，我给大家看一下，就找这个图，就是呢。它会自己吞噬它自己的尾巴，其实就变成了一个循环了。这也是大家最近常常听到一个，就是永生啊，就是我可以一直不断的去循环。但是这样的一个循环会不会变成一个恶性循环呢？Russ 你怎么看呢？因为95%的 AI 专案现在根据目前的数据是都没有赚钱，然后 OpenAI 今年亏损高达70%的营收哈，所以泡沫化的问题，因为大家就会联想到刚刚讲08年的 .com 的那时候的泡沫。最后生存下来的当然有，可是你怎么看？泡沫化不能排除，因为我们过去有经验啊。目前我们不知道以后AI 的功能对不管是对企业界、政府部门或我们个人的消费者会有什么样的真正的影响，或者我们需要买多少的服务。那尤其是我们个人的 individual 的个人消费者，当然有很多 individuals 已经开始使用 AI， 尤其是如果像在社交媒体做影片啊，那很多人已经买 AI 的package 来做影片了。企业界也开始使用，不管是在客户方面或做什么。市场预测等等，那很多大企业已经开始买 AI 的服务，但是真正的用途就跟25年前那个时候网络一样，我们不知道以后5年以后、10年以后会有什么样的用途。这个目前真的是一个大问题。说它未来的应用，对不对？对，应用的范围跟领域。对，但是相关企业还是会继续投资了，即使有泡沫化。部分 AI 公司退场，未来还是继续会存在，而且会有它的成长，跟网络一模一样。网络泡沫化的时候，那过几年就有 Facebook、Amazon、Google、YouTube 等等一些很成功的网络企业出来。对，那 AI 也会一样，就是很难预测。但是至少知道一件事情，就是目前知道一件事情，川普总统不希望在他执政的时候会发生这个泡沫化的情况。所以 Sam Altman、OpenAI 执行长这样公开说，我们需要补贴。我相信川普也有听到，他是讲给川普听的。是的，所以将来几年不排除美国国会，尤其是如果是在共和党的两院在共和党的手上，那补贴可能会到位了。而且从中国的角度来看，我也相信中国政府习近平等等也不希望在中国境内 AI 会泡沫化。所以他们也会提供补贴。我刚刚特别点到一个问题，就是说刚刚那个衔尾蛇那样的一个那个循环哈，就是最担心的就是资金断裂的问题。那你刚刚提到了，解方就是政府补贴，是这样吗？是，其他没有办法了。就是我们已经看，不管是美国或者中国、欧洲、日本等等，他们对科技业做政府的补贴投资，对，已经是普遍化了。所以好。所以回到那个资金断裂的，就是要不发生这样的一个危机的话，那只能够政府出手了。我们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